你叫我来有什么事要给我？打开看看。 怎么？天天走了，说不想麻烦我们。天野，到美国记得想我。想你，那灿灿怎么办？走吧，走。我肚子饿了。你不是刚吃了吗？先送完天野再去吃。哎呀，好了好了。 我们先回去吧，让灿灿送天野。天野，保重啊！我们先走了。拜拜，天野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到美国之后，记得给我打电话。嗯，好。不知道那边的汉堡是不是比国内的好吃？我在网上看啊，说我们两国做汉堡的原材料都不一样。 应该都差不多吧，我到时候试试。终于等到这一天了，天野，其实我挺期待异地恋的。从谈恋爱之后，我们天天都腻在一起，我烦都烦死了，对你都审美疲劳了。现在女生都需要自己的空间，我终于有时间自己一个人去上课、去看电影了。还有啊。 我终于有时间去找我朋友逛街吃饭了，你不知道他们都念死我了。这不挺好的吗？以后我的耳根子也清净了。安天野，去你的波士顿，去你的美国吧，你最好在美国永远都别回来了，回来我也不想看见你。你怎么生气了呀？我就是开个玩笑，我也舍不得你。不哭了，好不好？ 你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在美国等你。
走吧，快登机了。我爱你。我也是。喂，天野。喂，村长，我到了。你怎么飞了那么久啊？十几个小时。才十几小时吗？我怎么感觉像飞了好几天？怎么样啊？你累不累？要不早点休息。有点累，大概是时差没有调过来，睡不着。难道不是因为想我想的吗？是。我也想你。你到宿舍了吗？宿舍怎么样？跟国内一样吗？不太一样，挺大的。我一个人住，待会儿给你拍照片。好，那你要记得想我。你说的原来是这个呀？才不是，更大的惊喜还在后面呢。当当当当，夜夜，希望以后每年的生日，无论你在哪儿，我都能陪你一起过。要是我有超能力，可以取到就好了。没事儿，等你以后回来了，我们一起再吃一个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天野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快许愿，你许了什么愿啊？我希望明年你可以陪着我，跟我一块儿过生日。天野。想你，亲我一次。灿灿，我们什么也没有听见，都怪你。